差事教了我们，你真是大造化。大个屁！这一路挑到魔间，骨头都累折了。你这快些走吧，休要误了我吃酒。我闻到那妖婆有些个怪癖，八节四十都要进补，每次进补必要成亲。有次夫人来此贺喜，挑了面宝镜做礼，名为照骨镜。且慢，照骨镜，我记得夫人时常念叨，言语间好生可掬来。哎，你听我说完后话。那妖婆拿镜子一照，就失了神，转身就把镜子扔了。夫人因此生了闷气，便不再亲自做动了。桃姑可没完，老子一路上轿都睡不安了。谁在里面？我好大胆，不见得和你也敢动。在哪里都没个清净。嗯，哪里来的女菩萨？快下来说话。这就走了？还休息呢？前面似是个有人烟的去处，瞧一瞧。这鬼地方哪里还有人住？只剩下不济事的妖怪变着法子欺我们。说到这儿来，可你瞧瞧，我们出家人得一步就进一步，莫急呀。还和从前一样，这点儿没变。看老猪截住炸弹！东西啊！哎呀！
快些，快些，将那香笼打开，定有宝贝。住我家乡正跑，狠的狠的，敌退我扰，敌进我逃，我们躲一躲也不亏人。我可不管再长毛了。丢开老猪跑了呀。我们出家人得一步就进一步，莫急呀。入这般宅，老猪若神。怎丢开老猪跑了呀？敌退我扰，敌进我逃，
我们躲一躲也不费人。这还有我老朱没见过的果子。哎哎哎哎，怎丢开老朱跑了呀？
不出户知天下，不亏。哎呀，多谢好汉，多谢此地风水，往后好。小仙昼夜殷勤，方得此灵药。为时尚早，好汉择日再来。内敛承担，外敛惩罚，妙丹可成。一粒金丹一因果，我命由天不由我。嘻嘻，本以为如此必。喝喝喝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。好酒配好气，看哥哥给你弄个好的。如此美酒，恨不能与故友同饮。捶两下子，破铜烂铁也敢上路？种瓜得瓜，种李得李。老夫正所谓，好土出好苗，好苗结好果。嘿呦，老夫的手，余生在此安身，叫我倚靠何人养育？
贤侄，这有一间小庙，招呼招呼。莫要猴急。让叔叔也帮你一帮。二位元老，里头正排筵席，快请进来饮几杯薄酒吧。二位贵客，怎来的这般迟啊？你们家夫人这次又没来吗？夫人碍于身份，不便在下界露面。但她心里一直记挂着各位，特差小的送来这份薄礼。夫人说了，盼仙姑早日康复，早日上天一叙。夫人未来实是可惜，我们可是备了一出好戏要唱，专意等了这许久嘞。而今礼被偷了，人被杀了，不如拿你两个顶缸吧。我们不过是办事的下人，奶奶这是扯什么笑话呀？猪八戒，我知你生的丑怕见人，但也不用要顶着另一张猪脸哄我母亲吧。没眼色，我老猪一身上火，这母亲也不知哪一位，且得等着。好薄情的人，当年你在这岭上杀人放火，毁他清誉，如今却都不记得了。清誉？都做野妖精了，还有脸提什么清誉？我说呢，原来你就是那蜘蛛精的小辈。罢了罢了，叫我一声好叔叔，老朱给你几分面子，去那破洞里见见故人。你乐意去也好，不乐意去也罢，可不由你了。
们这些昆虫，披了人皮，穿了人衣，也只会这等阴损勾当。是是是，哪比得上你天蓬元帅光明正大？那一位的尸身，我估摸着还没凉透呢。你这就又找了只仙猴子拜作师兄了？放你娘的屁！叫你母亲早早出来求饶，说是我念你年少无知，留你一条贱命。实话与你说，东西就在盘丝洞里，若是怕了，就赶紧逃吧。你儿子便怕，这破洞只有我一次给他住平，看你们一窝再去哪里藏。